场内，刘畊宏浑身沾满面粉，在制面机前全神贯注。搅拌的过程中有没有时间长短，还有湿度、干度那些要目视，还有手去抓它这样子。白铁打造的制面机亦是比纯铁贵上10倍。原本靠着这台高档机器，轻轻松松就能做出均匀面皮，刘老板却宁愿再走回头路。有全自动的机器，可是你不要。不要，又被我改回来了。下的粉有没有会不均匀？配合机器快慢，双手轻轻转动轮轴，速度太快，面会断掉，拿捏全靠经验。转眼间，面皮像一匹匹白布，光滑平整，面香弥漫空气间。全自动做出来有没有？还是没有人抓的那么扎实。摸手一手做出的面条，刘老板的心血尽在其间。20多年前，带着妻子到台北胼手知足，共同打拼，面相中尝得出充实生活的劲道，跟制面师的人生况味。哦，便宜一点好吗？客家话怎么说？便宜的有好吗？哦，这是新竹的新竹海丰，对，好。便宜丢尾后某，便宜一点好吗？老板很怕听到这一句。便宜丢尾后某，便宜丢尾后某。